流感又来了，分享一碗白萝卜水。最近啊，门诊又挤满了流感的患者，其中咳嗽、嗓子疼的患者最多。如果症状轻微，可以试试这碗白萝卜水。象咳白痰、鼻塞、流清鼻涕，那这种呢多是外感风寒引起的。辩证后可以将白萝卜切块，放几片生姜一起煮水喝，能驱风散寒、祛痰止咳。如果你总是干咳没痰，喉咙干燥、声音嘶哑，那这通常是燥咳。辩证后可以用1小节的萝卜切片，再放入1勺蜂蜜一起煮水喝，能润燥止咳。